蔡英文的这个国庆宣言之后，你就可以知道他心里到底在想什么了。因为呢，总统府的发言人也证实啊，认证说呢，这一个稿子呢，初稿就是蔡英文他自己亲拟的，而且还说呢，这是啊，身为一位不再竞选连任的总统，想对所有国人说的内心话。就如同大使所讲的，你的内心话放在国庆讲，结果呢，把所有人的身家、性命、财产，我们的 everything 都赔上去了。好，但是你今天这一番话，对于所有人来说，真的是比较好吗？我们先来看哦，学者如何分析呢？包括了蔡英文提到了五次的72年，你一定很好奇，他这72年怎么算的呢？就是好来台之后开始算的这72年啊。黄奎博教授他认为说，蔡英文提到72年来国军的保卫家国，这是在偷渡中华民国台湾从1949年起开始算的偏狭史观，而且对于国军是大不敬。那么在1949年之前呢，请问那一些算什么呢？还有我们的包成科这个研究学者也提到，蔡英文呢，他用民进党的台独党纲啊，这个叫做绑架台湾人民啊，大前哥。其实今天蔡英文我们在讨论他的这个四个坚持里头的第二点哦，就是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是共同存在、互不隶属这件事情。原本在两岸按部就班的来进行这个和解跟交流的过程当中，并不是不可能达到这一步的。我曾经跟大家提过说，国民党的两岸政策其实是有一个阶段性的策略的。从最早的两岸的政府是属于互不承认、彼此敌对的一个态度，我不承认有北京政府，北京政府也不承认有台湾的国民党政府，这是持续了很长的一段时间。后来因为有了九二共识，两岸之间开始有了一点基本的共识，开始搁置掉了彼此的争议，然后进行了各个层面的交流，所以才从互不承认走到了互不否认哦，就我们不否认有中华人民共和国的存在，你中华人民共和国也不否认有中华民国的存在，但是双方透过了像海基会、海协会、像陆委会各种的白手套来进行相关的一些这个对接的工作，然后继续的来推动彼此各个层面的交流跟互惠的行为哦，所以在国民党执政时代，其实两岸关系已经走到了这个互不否认的地步。那国民党的下一步是什么？当然是希望两岸之间在更有这个互信基础，能够更有这个达成共识的一个情况之下，从互不否认再走到相互承认。我们承认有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人民共和国也承认有中华民国，不是不可以走到这一步的。可是前提是什么？前提是两岸之间一定要有足够的互信的基础，一定要有一个这个坚定不会动摇的共识哦。那在这个基础之上，当然有可能一步一步的推动两岸之间更好的一个互相这个处理的一个态度。但是今天蔡英文所做的是很粗暴的哦，就直接两个中国了。蔡英文没有经过国民党的这样的一个过程，他甚至连互不否认这个过程他都完全跳过了，他完全不承认啊。所以蔡英文今天讲出来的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这个互不隶属是两个国家，为什么会引起大家这么高度的关注？很多台湾的民众可能会认为说，这句话并没有讲错啊。对，这句话并没有讲错，可是从国民党的嘴巴讲出来，或者是从一个能够在两岸之间建立起一个互信基础的政权讲出来，这句话也许不会有太大的伤害。可惜今天这句话是从一直在推动阶段性的台独，连在这一篇国庆演说这个四个坚持之后，还连续讲了五次72年，都已经正式的宣告中华民国已经被切割的蔡英文总统口中讲出来，那就已经不仅仅是两个中国的问题了，也许在北京的眼中那已经叫做一中一台了。因为所谓的蔡英文口中的中华民国，只不过是台湾人民共和这个，只不过是这个台湾共和国的另外一个代名词而已哦。那当然就会造成北京在判断两岸问题的时候，他会有其他的角度跟其他的观点，会让台湾面对一个不可知的风险啊。我们现在等于是在等，我们现在是在赌，在赌对方会不会动？对方如果动了，我们该怎么办？我们的朋友会不会来帮我们？有没有必要把台湾送到这个赌桌上去赌这一把豪赌？其实这是我们对蔡英文最大的质疑跟不满。那第二个我要讲的是说，如果你今天真的要讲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同时存在互不隶属，
那我就觉得妙了。大家还记得我们是用什么名字参加 CPTPP 吗？我们叫做台澎金马个别关税领域。那你为什么不用中华民国加入呢？你就开大门走大路啊！既然你都认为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是两个国家互不隶属了，为什么蔡英文、民进党你们要申请加入 TPP 的时候不用我们的国名呢？你们为什么要用台澎金马个别关税领域？因为你们知道用中华民国加入不了啊，因为你们知道全世界都很清楚两岸之间所存在的主权争议，你们都很清楚。可是你们这个时候出来放狠话，去执行一个根本没有办法执行的东西，这就是我们今天最高度的质疑。那为什么你在外管证明的时候你不敢用中华民国证明呢？为什么你证明的时候都改成台湾不用中华民国？既然中华民国是我们的国民，既然你可以这么大声的跟北京呛声说中华民国跟中华人民共和国共同存在互不隶属，那你就至少先用中华民国来证明一下吧。你不敢用中华民国证明，你不敢用中华民国加入 CPTPP，你在国际社会上你根本不敢用中华民国这四个字，你只有在中华民国110年国庆日的时候用那72年的历史去羞辱了中华民国，你只敢在110年中华民国国庆的时候用你所谓的中华人民共和国跟中华民国互不隶属来伤害中华民国，来伤害台湾人民的福利。